弟兄姐妹平安，我们按照每日灵经的进度一起来思想撒迦利亚书的第五章。我们要继续来看撒迦利亚他看见了八个异象里面的第六跟第七个异象。首先我们一起来读第一节到第四节。撒迦利亚书第五章。我又举目观看，见有一飞行的书卷。他问我说，你看见什么？我看见一飞行的书卷，长20肘，宽10肘。这是发出行在遍地上的咒诅，凡偷窃的必按卷上这面的话除灭，凡起假誓的必按卷上那面的话除灭。万军之耶和华说，我必使这书卷出去，进入偷窃人的家和指我名起假誓人的家，必常在他家里，连房屋带木石都毁灭了。好，我们可以来看见第五章哦。那要先复习一下第三章、第四章。第三章是上帝重新洁净大祭司约书亚啊，首先帮助这位领袖可以重新站在他的职分上面。那下一章第四章就是上帝鼓励所罗巴伯不要害怕。因为所罗巴伯的资源非常的少，比不上以前的所罗门王，那他怎么可能像所罗门王一样把圣殿盖起来呢？但上帝鼓励他，不是依靠才能，不是依靠势力，乃是依靠圣灵跟你的同在，圣灵对你的带领，让你被圣灵感动之后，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就照着神给你的指示，你必能靠神完成这个工作。所以第三章、第四章就扶持了两位领袖除罪以及帮助，使他们可以重新站立起来。那到第五章这边呢，就要来帮助的是百姓要除去百姓的罪恶如果这个百姓被掳归回了，心中还是充满罪恶，人被掳归回，心没有从魔鬼跟罪恶那边被掳归回到神面前的话，常常消灭圣灵的感动，不断的犯罪，那回来耶路撒冷又有什么用呢？即便重新建好圣殿又有什么用呢？这样的一个圣殿神也不喜悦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第一节撒迦利亚说，我又举目观看见到有一个飞行的书卷这个撒迦利亚书这个预言这个意象真的是越来越难解释我们求主给我们智慧然后呢天使问我说，你看见什么？我回答说，我看见有一个飞行的书卷，这个书卷蛮大的，长20肘，宽10肘，一肘大概半公尺，所以有一个大概是10公尺长、5公尺宽的一个飞天书卷在天上飞来飞去。那因为它很大，所以呢百姓都看得到那一个飞天书卷好，那我们继续往下看第三节。天使对我说，这是发出从上帝那边发出来的，而且是要行在遍地上的咒诅代表说这是律法要来这个定罪那个不断不悔改不断犯罪的百姓所以这是人人都看得见的律法书上的咒诅，飞天律法咒诅。所以呢，凡偷窃的必按卷上这面的话除灭，凡起假誓的必按卷上那面就是反面一个正面一个反面，飞天书卷的正面反面都有写的这些咒诅，所以起假誓的必按飞天书卷另外一面的话除灭。万军之耶和华说，我必使这个书卷出去，进入偷窃人的家和指着我的名起假誓人的家，而且呢飞进去之后必常常的待在他的家里面。飞天书卷不出去，代表咒诅不会离开，你只要不悔改咒诅不会离开，你如果再不悔改甚至连房屋带木头石头都要毁灭了所以呢上帝就是透过这个飞天书卷的意象告诉撒迦利亚，百姓就算千辛万苦，
从这个被掳之地回到残破不堪的废墟的耶路撒冷，如果心里面不悔改，不听圣灵的规劝，犯了律法上面所说的这些话，他举两个例子嘛，一个是这个偷窃别人的财物，十诫里面的，另外一个是妄称耶和华的名，用耶和华的名起假誓的，那这个飞天鼠犬都已经飞到你家里了，然后呢，你无可推诿，因为那个飞天鼠犬很大，全部人都看得见，飞到谁家里，谁都看见了，所以这一家的人若再不悔改，这一家人就会被毁灭，毁灭到一个地步，连房子、木头、石头都会被毁灭，所以代表是一定要悔改，所以百姓的罪恶一定要除去，才能够成为对的人，对的人才能够被神拣选做对的事来做对的工，才能够盖对的圣殿，不然盖出来的神也不要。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第五节到第十一节，来看第七个异象。与我说话的天使出来对我说，你要举目观看，见所出来的是什么。这是什么呢？这出来的是凉气，这是恶人在遍地的形状。我见有一片圆签被举起来，这坐在凉气中的是个妇人。天使说，这是罪恶。他就把妇人扔在凉气中，将那片圆签扔在凉气的口上。我又举目观看，见有两个妇人出来，在他们翅膀中有风，飞得甚快，翅膀如同鹳鸟的翅膀。他们将凉气抬起来，悬在天地中间。他们要将凉气抬到哪里去呢？要往示拿地去，为他盖造房屋，等房屋齐备，就把他安置在自己的地方。第五节，与我说话的天使出来对我说，你要举目观看，见所出来的是什么呢？我真的觉得这个撒迦利亚好不容易真的不简单的。这个一天晚上看了八个异象，现在已经来了第七个异象，然后每次的天使都问他说，你看见什么，然后你知道这什么意思吗？那常常这个撒迦利亚就说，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请你告诉我。所以呢，这个撒迦利亚果然又说，这是什么呢？天使说，这是出来的凉气。第六个异象是从神里面发出来的飞天书卷，上面写满了违背律法必遭咒诅。那第七个异象是从神里面出来的一个凉气。他又说，这是恶人在遍地的形状。凉气呢，其实就是这个一种容器。它是来测量这个例如说骨各种的收成的骨类的一种大的桶子。原文其实是依法，是一个这个凉气容器的单位。那这一个凉气呢，或者这个容器呢，是什么意思呢？他说，这是恶人在遍地的形状。原文是，这是他们在全地上的眼睛。我们之前已经看了好几次七眼，有没有？七代表完全，七眼代表上帝他遍察全地，一个都不会漏掉，有犯罪的他都不会漏掉，但是有犯罪而愿意悔改的他也不会漏掉，他会帮你这个惩罚你，审判你，但因为你悔改，他眼睛也看见，他就会帮你除去你的污秽，除去你的罪恶。同时七眼也在遍地巡查，看有没有人被圣灵感动，不是依靠才能，不是依靠势力，而是心中知道要依靠耶和华的灵方能成事的人，被圣灵这样来鼓励感动的人，就真的付出行动，拿着线砣要重新去建造圣殿。哎呀，七眼看见有人这样子遵行神的旨意，被圣灵感动，神就喜乐，他就会帮助那个人。那这是神的七眼嘛，有除罪也有这个帮助的这样的一个意思。
那这边呢讲到这个良器代表的是恶人他们在权力上的眼睛，代表是罪恶之眼、犯罪之眼、哦、他们四处张望，有机会就犯罪，有机会就惹动神的愤怒、哦、然后呢这个撒加利亚说，我看见有一片圆签、哦、圆圆的，就是一个盖子、啊哦、可以把这个凉气盖起来的一个盖子、哦、这盖子呢被举起来，然后呢这坐在凉气中间的是一个妇人，天使说这是罪恶、哦、就是一种拟人化、哦、就是有一个妇人他就代表这个罪恶，然后他被丢到这个凉气里面去，然后被这个盖子把它盖起来、哦、所以他就把妇人扔在凉气当中，并且将那片圆签、哦、扔在这个凉气的口上、哦、让这个罪恶、哦、别想逃脱哦啊、天使胜过他、哦、神的力量胜过他，所以罪恶被关在这个凉气里面，上面有个盖子把它封住、哦、然后这个凉气就是代表了这个充满了邪恶犯罪的眼睛。然后呢第九节，我又举目观看，看见有两个妇人出来、哦、在他们翅膀中有风、啊、飞得甚快、哦、那翅膀呢如同这个鹳鸟的翅膀，代表翅膀非常的大、哦、所以呢非常有力量，能够把这个啊这个凉气、哦、把它这个啊扛抬运输起来、哦、所以这两个妇人，有翅膀的两个妇人便将凉气抬起来，哇飞得很高哦，悬在天地的中间。我就问那个跟我说话的天使说，诶，他们要把这个凉气到底要抬到哪里去呢？天使就对我说，要把它抬往士拿地去，士拿地就是巴比伦了、啊、代表巴比伦常被代表为这个罪恶之城、哦哦、然后呢要为这个凉气特别盖造一个房屋，等房屋齐备就把它安置在自己的地方。也就是说神呢现在分别两个城，一个是代表罪恶的巴比伦城，一个是代表啊，要被神恢复圣洁的圣城耶路撒冷。所以呢罪恶要被关在一个凉气里面，把它用盖子把它封住，然后呢上帝要派天使把这个罪恶送回到罪恶之城，放在它该放的位置。罪恶不应该放在圣洁之城里面，罪恶神要把它驱逐出境，放在罪恶之城里面哦、所以啊，这个意象的意思就是这样、哦、你可能觉得哇，这是很难想象这个意象、哦、这个很复杂、哦、但是它意思其实蛮简单的。神呢，透过啊第五章里面的这两个意象，就是要洁净百姓、哦、所以他首先要恢复大祭司的圣洁，他要恢复这个啊省长、哦、很像君王一样，所罗巴伯他的信心，然后他要除去他百姓他们在私底下在家里面所行的罪恶、哦、用律法来审判他们，除掉罪恶，甚至他进一步不容许所有的罪在耶路撒冷的圣城里面，要把他送回到罪恶之城巴比伦去，这样子他们所重新盖起来的圣殿神才会悦纳，他们重新所盖起来的圣城神才会悦纳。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赞美你，你只愿意用对的人做对的事，你不愿意让我们在罪恶当中竟然还来做你的圣工。主啊，你乃是帮助我们将罪捆绑，把罪送到他该去的地方，你要你的百姓圣洁，你要你的百姓行在光中，不论在公开的场合还是在自己的家里面，你要让我们遵照你圣经的教导，主啊，走在正道上，走在光明里，这样我们所建造的不论是圣城还是圣殿才会蒙你悦纳。主啊，帮助我们，帮助我们，不仅被掳归回的身体要来到你面前，被掳归回的真实的内心也要来到你的面前，因为你不是看人的外貌，你乃是看人内心的上帝，你的七眼遍察全地，
遍察人心，我们要敬畏你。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愿神赐福大家。